接口底接，摇好。大家好，我是悠然，看到了吗？这么多车，肯定这段河段呢舆情不错，各地的车都有。你看，这是刚来的，还上着人呢。今天呢，我也过来钓一下鱼，一直钓鱼一直爽嘛，所以今天又来了。走，先去看一下情况，有没有钓位。这么多钓友都在赶。这么多人都来了，我得看看了。还是咱再往里走走？他们都长时间打到中午，咱不行，咱就走，咱往里走。你上去一会儿，人家来了凶你一顿，你还得换地方。还耽误事儿，往那看还有吧？也有人吗？这个不是固定的，我看着。哦，我觉得到底之后走水走得很慢了。到底之后，在水面上它这个是浪跑的。捕获到位之后走不能快了就。哎呀，这个大接口不是白条就是真肥，我说是草鱼苗，你们信吗？啊，草鱼苗一条。终于接口，水面上就这玩意。其实在这拉着也可以，一天也能拉10多斤，我觉得。打了一桶水，没看又横着上来了。打了一桶水没看浮漂，然后就上来一条飞鲫鱼。今天风浪比较大，刚才是非常大，抛竿都不好抛，而且呢气压又低，看漂抓口不好抓。在有风浪的时候，我们怎么看漂抓口好啊？首先浮漂，不要钓太低。在有风浪过来的时候，不能让那个风浪盖过浮漂。所以说，调的时候稍微调高一点，钓高一点，这样。小顶漂，那个顿口没看出来。鲫鱼，
这鲫鱼挺漂亮的，有2两多。抓口怎么抓？这个一种是比浪尖，另一种就是比浪尾。比浪尖就是浪的最高处，跟浮漂对比。这一个浪过来，在这个浮漂的比如说2目的位置，下一个浪尖又过来了，哎，变成3目的位置了，这说明这个浮漂上升了。如果下一个浪尖过来的时候，哎，到达浮漂的1目的位置，这说明浮漂下降了1目，可能是个1目的顿口。在有风浪的时候，我们这样都可以抬盖。然后就是那个比浪尾，就是浪的最低处，也是同样的对比方法。这个浪的最低处，在你的浮漂，比如说4目的位置，下一个浪的最低处过来，哎，变成3目的位置了，这说明这个浮漂可能出现顿口了，哎，就可以抬盖。如果这个浪的最低的位置到达我们浮漂的5目6目的位置呢，可能就是鱼出现了顶口，我们一样可以抬盖。尾顶，鲫鱼，嘿，这鲫鱼不错，2两。黑漂，鲫鱼，这鲫鱼可以啊。好，这个应该是鲫鱼了。这个挺重的，哎，这个不小，错过了。哎呦，这一口真重！翘嘴，那钩子挂我身上，坏了！尾顶，还是顿口很小。多漂亮的鲫鱼！多漂亮的鲫鱼！这有3、4两。哎呀！别下去！自己蹦湖里了。拍着的是吧？没有，自己蹦湖里，蹦那个湖里。它不到底的时候，它就往右走水，随着走。到底之后它才不走。接口得接，腰好，
呵，这不错，鲫鱼接口。我以为是个鲤鱼呢。正口12点方向，这鲫鱼不小。哦，8斤。那个家伙看他上鱼，他斜着往那打，他打他窝子里去。刚才都判他线了，你看见了吗？哎，底接，拉着不像是鲫鱼，还是翘嘴，这个不小。顿口，鲫鱼，漂亮。来吧，展示。今天来到之后啊，没起风，但是随着钓了一会鱼呢，风浪起来了。这回虽然风浪小了一些，但是钓鱼的时候得有4、5级的风，很难看漂抓口。但是呢，经过我的努力，收获还是不错的。主要是根据我这些年的钓鱼的经验吧，在风浪里头抓口，还是可以钓到鱼的。大家来看一下我今天的收获。大家来看一下我今天的收获，不错吧？马上把鲤鱼放生。OK， 今天的收获还可以吧？好了，要收竿了。我是悠然，喜欢我的视频请关注我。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咱们下次再见。